感谢 CHR 车主来电更换 SA 雨刷细胶条。我们现在这台 CHR 车主来电更换前，它是会有跳动的，然后再加上它的那个会有声音，然后会有跳格的现象。那等一下更换我们 SM 雨刷细胶条，我们再喷水试刷一下，看它的反应。我们这一台 CHR 已经更换我们的 SM 细胶雨刷胶条标准版蓝色。那我们现在试刷，它原本是抖得很严重，然后刷也不是很干净。那现在更换我们的 SM 雨刷细胶的话，刷起来很干净。然后已经不会有抖动的现象。